我开啥？我就我就那个肚，看看我的身体。啊，腰不好，腰啊。对。肾脏也不好，听得懂吗？对对。你站一会儿就腰酸背痛的。对。你的那个泌尿系统也不好，现在小便呢要尿频尿急啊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然后呢，你的这个眼睛啊也要当心，眼睛也不是太好。对对对。你过去有一段时间呢，失眠失得很厉害。对对对，那是因为有一个小孩子啊，他现在在你的身上，主要是在肠胃部分，所以你的肠胃也不好啊，你吃东西啊，胃酸呐、啊。对对对，我身上还有没有其他灵性啊？我看一下，哦呦，螃蟹怎么这么多啊？你过去吃过、啊、吃过很多螃蟹吧？嗯。那以前小的时候是自的，自己宰的，自己做的，是吧？哎呦。自己捉自己烧自己杀掉，哎呦，老妈妈你知道吗，那些螃蟹都在你的脊柱上面，所以你的腰酸背痛啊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、腰酸背痛。对呀、啊、台长。而且你经常早上起来头晕晕的。对对对，因为身体不好。因为你帮一个人背过业了，你帮一个人念经念的很多，我不知道是谁。哦，那我婆婆她过世了。她告诉我她有一次叫你呀、啊、脚啊抽筋。对对对。我还摔了一跤了。就是啊，抽筋就摔跤了呀，叫你。哦，谢谢台长，感恩台长，感恩菩萨。